做父母的呀，真的是操碎了心。本来已经决定不让娜娜上学了，上幼儿园了，但是呢，我们俩商量了，还是想让她再试一下吧。因为让她在家吧，就觉得孩子挺可怜的，没有玩伴；去学校吧，又担心。老公最终我们俩说让她先上课看一下吧。跟他说了再见，娜娜跟着老师还挺高兴的，就走了。你看，美得屁颠儿屁颠儿的，不知道今天上完之后是想要来还是不喜欢。本以为他应该会很开心的在幼儿园，不知道为什么，在里边玩了将近一个小时，然后问他喜不喜欢，说不喜欢。我们说回家呀，还是在这里，竟然破天荒的说要回家。因为娜娜以前只要见到小朋友的话，就完全是拉不走的。不知道为什么今天反正是不高兴，明天会再拉她实验半天。如果娜娜还是不喜欢、不能接受的话，我们就决定彻底放弃了，让她在家里头再玩半年，明年开春的时候再看看能不能去幼儿园。现在越来越觉得父母难当啊，不知道怎么做才是对孩子最好的，能给予孩子最好的。在家安全，但是孩子又到了年龄需要和同伴的学生去玩。在学校吧，疫情又这么严重，然后感染力也不算低，反正就是揪心。但是我主观的意愿的话，还是想再玩玩等等，看看有没有适合孩子的疫苗。小姑子也顺利答辩完了，现在就等毕业证了。本来还说计划来土耳其玩一圈的，结果突然又感冒了，自己在家担心的要死，一直给我打电话说昨天不能呼吸，所有的症状都跟新冠一模一样，我会不会感染新冠了？我说哎呀，既然如果真的感染了，你也不要担心，好好吃药。如果没有感染的话，你也不要瞎担心。伊朗的疫情还是比较严峻，现在他们已经政府组织开始加大那个疫苗的注射速度了，但是还是不行，速度还是没有上去。所以说伊朗的感染力到现在目前为止还是居高不上，真的是令人揪心呢。很多中国朋友跟我联系，现在也有好多人确诊的，而且感觉都还是挺严重的那种。娜娜上课的时候，我们开车出来溜达一下，在附近土耳其的居住环境还是挺有意思的。像国内的话，富人区、贫人区那个房价划分的区域很明显，但是在伊斯坦布尔这个地方的话是不明显的，可能相差10米、20米的距离，然后 不同的小区差价都能翻好几番。因为他们那个富人和那个基础人，他们那个都是相互一起住的，没有明确的一个区域。你像现在这边可能是一个老宅，价格就会比较便宜，旁边可能就会有新宅或者新小区，然后价格就会特别高。这一点的话反正还是挺奇怪的，我觉得。因为同样的距离，但是这个价格房价真的是翻了很多倍。这也算是一个挺有意思的土耳其文化之一吧。不过这次来是很奇怪，大街上见的流浪猫少了很多。以前的时候随便一个大街上都能看到好多流浪猫，现在最近好像出来逛的时候没有太多的流浪猫可以看了。这个地方是不是特别有年代感？
娜娜从上课之后就闷闷不乐的，然后这会儿在家熟悉的环境待了一会儿，又恢复了往日的无限精力。第一次见她这么排斥有小朋友的地方。小吧，小吧，菜条好不好吃？好不好吃？好吃呀。这是什么呀？这是蛋蛋。这是蛋蛋呢，这是鸡蛋。娜娜喜欢吃鸡蛋是不是？嗯，好，你特别好打发是不是？就爱吃面条。嗯嗯，好，那你吃吧。娜娜，你太厉害了，我就吃了一口面，你把整个锅都吃了。你吃面真的是太厉害了。妈妈没吃饱，喝水，你要吃喝啊，不呀，这是妈妈的，你不能喝，妈妈也给你倒一个好吗？太能吃面条了，这一锅我又吃了两口，他把这一锅全给吃掉了。带他吃完饭，然后给他洗了个澡，现在吹一下头发，开始哄他睡觉。这差不多一天的时间又要结束了，我老公还在外打拼，现在已经9点多了，还没有回来。最近他真的是挺忙挺累的，因为土耳其有政策，就是买房子超过20多万美金的话就能给土耳其护照，像一些阿富汗呀还有周边一些想拿土耳其护照的人，然后就会再选择在这里边买房子，所以说土耳其这边的房子还是挺好卖的。看这个月亮越来越大，越来越亮了。今年8月15又没有在国内度过，2年多了吧，都没有见过祖国的月亮了。哎，这个月亮越大，思乡情绪越来越浓啊。好啦，这期就分享到这里啦，又是忙忙碌碌的一天，下期再见，拜。